冬梅，等一下，无意冒犯。妈妈，人家是住酒店时才敲3下门，是怕里面客人还没走引起尴尬。哎呀，你不懂，这房子你王阿姨空了2年没人住了，谁知道里面有什么东西？真迷信。谁家的猫呀？吓死我了！咦，为什么别的门口都被塞了小广告，只有这间屋的门缝上没有东西？难道今天有人进过房间？我肚子不舒服，我先去下厕所。这么厚的灰，应该很久没人住了，看来是我多想了。帮你王阿姨把窗户打开通风，免得她回来的时候味道太大。我给你王阿姨录一段视频，让她别担心她的屋子。房子没问题，你别录了，我们快走吧。你让我录一下。